礼しますよ。
喂喂喂，开玩笑也要有个限度啊！再这样下去，我们可能都会死在这里。我会想办法开一条路。前面是路，快走吧！快跑！你有找回玉手，这次真的要谢谢那对姐妹了。应该没有了点小差池，但还是要谢谢你的帮忙。